迎收看关键时刻，我是钟道和。美军现在已经完全包围了伊朗，等于是兵临城下。除了我们之前看到 B52之外，现在有传出连 B2 轰炸机有6台就在伊朗的南部印度洋上面准备 stand by。千万别忘了 ，B2 可是伊朗最深的恐惧。去年它被轰得乱七八糟，要是再来，真的是剉了一代。今天白宫的发言人李威特讲一段很有趣的话，他说，总统的下一步不会在电视上提前剧透，全世界只能继续等，继续猜测，一切就看川普什么时候是要打，他会直接来动手。这句话，他的战略威慑非常非常的大。这样听起来，这不就是一个凌迟吗？他在凌迟的是伊朗的哈米尼，让他没有办法好好的吃饭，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因为你根本不知道什么时候来打。但是更深层意义是什么？他根本也在凌迟中国。当今天美军拖得越久，全世界都在看中国的笑话，以及看中国怎么去对待他的这些小老弟跟盟友。他在国际上的信任度是完全被磨灭掉。看到川普的心腹这位白宫的副幕僚长米勒，他说川普有一个世界的铁律，非常简单，第一个是权力、武力、实力，这3个就是他的世界铁律。但这世界铁律，中国一个都没有。好，我们现在介绍今天的来宾，第一位财经专家黄世聪。大家好，时事评论员张宇轩，好，资深媒体人姚慧珍，大家好，专家林廷辉，大家好，好，最后一位资深媒体人吴正峰，大家好，好，稍后还有资深社会记者王瑞德以及林玉峰会加入我们的讨论当中。世聪，我刚刚讲世界铁律，川普心腹讲的非常的明白，很直接，川普要怎么干，就是看这3件事情：权力、武力、实力。中国有吗？中国有，中国想要出洪荒之力，但是他发现到说他无能为力，无能为力啊。对，为什么这样说呢？川普现在跟你讲，什么叫做我实施的就是真正的武力？你看他真的这次去打这个委内瑞拉，打了轻松愉快，然后用力量、用权力主宰目前为止全世界的这个主宰。那事实上他还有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方法，什么方法？正好你知道吗？他非常用的就是所谓的模糊、战略模糊的方式。譬如说，李维特讲得非常清楚啊，你们从伊朗政权公开管道听到的讯息跟政府资料讯息截然不同啊！他讲这话意思是什么呢？他说：“你看伊朗那边口口声声说好像要跟你打，但事实上他已经来跟我们求饶了啦，哈。然后总统的下一步不会在电视上提前剧透，全世界只能够继续等，继续猜测。好，全世界是谁呢？照其实上只有2个人，一个叫做伊朗的哈米尼，另外一个就是习近平。对，他们继续等。那这个心情是什么？热锅上的蚂蚁，他让他们2个人处在非常恐惧的阶段。对，为什么非常恐惧？因为我有太多方法可以对付你了。所以就是他用武力3个力量所组成的能力来说话，让中国跟这个伊朗2个现在都瑟瑟发抖。这是剉雷弹。对，好，剉雷弹。为什么剉雷弹？我跟你讲，他现在对中国砍出一刀。什么叫砍出一刀呢？他在除手学上面说，他跟任何国家跟伊朗有贸易往来的国家，要马上课25%的关税啊！赵文，那你知道谁跟谁跟伊朗贸易往来最多？中国啊！我还在课25%的时候，就变成45%。对，45%之后，赵，你觉得现在中国怎么办？中国怎么办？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他就只能这样子吞了吗？中国或许有可能就会把伊朗推走啊！真的假的？松哥，我们刚刚有挑一个最关键的事情，哈米尼一定想要对外来求援，要么去找中国，要么去找俄国。是，中国没有用，是你根本没有帮我啊！结果他竟无奈到，我今天看到哈米尼竟然给我发俄文，对，发俄文来骂美国，是哪招？对，我就讲嘛，事实上，哈米尼第一个时间真的是想跟这个中国求救，可我们昨天不是讲吗？中国都已经出文章批评你了，对啊，批评他怎么办？好，那现在中国也有可能因为25%的关税会跟伊朗切割，所以现在哈米尼怎么办？你看他在这个网络上面发了这个文章，这个文章是什么？他对美国发出严厉的警告，他说美国现在对伊朗的态度严重失算，然后数小时他又贴个文章，华府过去因为误判而遭遇挫败，他未来也将因为错误的计划再度失利。可是他比较奇怪是什么？你照理说你要发英文嘛，或是发中文嘛，你要给中国看嘛，对吧？你要给美国警告的时候，你发个这个英文 OK 嘛？可问题是他发了这个文章。这文章，如果你仔细来看的话，他发的是俄文。对，那俄文来说的话，就有人就说：“哎呦，我这个很多人就把它这个翻译一下，就说：你这个写的不是很好。”他说：“你好像用 Google 翻译写成了一个状况啊。”或者你今天你要发这种文，你要么用波斯文发，大家下面顶多会有一个翻译嘛，我就去翻译就好。是，你还特别用俄文发，真的没有招了。对，发文要给谁看？当然给普丁看嘛，希望普丁在那边滑网络说：“看到哦，你这个哈米尼发出警告，好。”但问题是，俄罗斯能怎么办？
俄罗斯也没有办法啦。对，所以我才说嘛，现在整个伊朗国内来说，弥漫着一股非常不安的情绪。就那伊朗又把什么英国、德国、还有意大利、还有法国大使都找过来哦，找过来说过什么？他就说，你看啊。我们给你看一些画面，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哦。他找过来就是说，你看啊，我们这些游行示威就是暴民啊，暴民这样一个状况，我们是无辜的，他们是暴民，对，他们想要挺我，他想要用这样来争取说你支持我们政府，就没想到他们看了什么？看到说不看还好，看得更夸张，都是安全部队拿着枪，不断的把这个示威群众杀害。那你说他们看了之后会怎么样？完全没用嘛！你这个是提火浇油的，他已经什么招都用出来，找俄罗斯出来，连欧洲也找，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嘞。结果好，你找这些大使去看了之后呢，结果没想到不看还好，一看了之后，你看欧洲议会的议长说什么？在伊朗人民勇敢继续争取权利跟自由之际，我今天决定禁止伊朗伊斯兰共和国任何外交人员还有其他代表进入欧洲议会所有场地。那该政权是靠酷刑、压迫还有杀戮才得以维系。所以等于是说，原本想要获得你们的好感，就反而是更恶感，对，所以完全没招，所以完全是这样，完全是提油救火，摸好啊好。那我跟他讲，事实上现在对中国来讲一样也是非常尴尬。为什么赵？你知道为什么目前为止来说话，习近平没办法动手吗？因为习近平目前为止困了非常多战场。我们之前不是说他委内瑞拉有600亿左右的这个资金吗？对，600亿投资打水漂，然后委内瑞拉还欠很多这个中国的钱啊。对，那好收不回来。那收不回来怎么办呢？事实上，中国不是没有招哦。中国它事实上有派出2艘游轮哦，一个叫兴业号，一个千阳号哦。这两台这个超大游轮哦，是从中国出发哦，对，经过苏伊士海峡，然后穿过这个地中海，然后准备要到委内瑞拉来。为什么要这样呢？为什么他们来载油？对，因为委内瑞拉欠中国很多钱，你要拿石油去当你的债，抵债。好，所以他想说，那我应该抵债嘛，应该可以进入委内瑞拉。那川普又说，中国不会被剥夺委内瑞拉原有的供应。所以照理说，川普都这样讲啦，没有问题啊，我要回去债啊。就本来进去的时候，但问题是他们后来想一想，不对，因为他们没有获得美国的核可，他们很怕说，如果我真的进去的时候呢，美国把我扣起来怎么办？对，所以呢怎么办？他们两艘船听说在海外盘旋了很多天，之后觉得大事不妙，然后可能跟上级长官请教说，麦利比不要进去太危险了，所以他们就折返就回去了，苗头不对，撤。他们在报纸说了 ，China make a U-turn 就回来了，就不敢了，所以呢，他们现在连进委内瑞拉去运油都不敢。不是中国，不是自称我是大国，对啊，东升西降，是啊，然后我要把美国给干掉，对啊，你怕什么嘞？对，因为他们很怕这2艘船会扣下来，对，这就是中国给我最重要。所以你看，他在委内瑞拉连美国都没看到，他油轮都自己回来，你觉得他有可能在伊朗会停这个哈米尼吗？当然不敢，吓都吓死了，当然不可能。好，所以我就讲。那我就跟他说一个更讽刺的，我们不是说吗？1月7号的时候，美国不是扣了一个贝拉1号吗？对，在北大西洋扣了贝拉1号，然后在加勒比海扣了一个索菲亚号嘛，对。但是你知道1月10号的时候，中国、俄罗斯、伊朗还有南非，他们就在非洲这边哦，非洲海岸这边哦，好，然后举行了一个叫做和平意志2026。那你知道习近平还说什么？习近平还说，这个重点是海上还有保护商船。对，那实际上呢，这个演习传递的信息是很显而易见的，就是任何企图以武力改写海洋规则都不会被忽视。对，哇，讲得好，你最好不用武力改变海洋的局势哦。但是问题是，美国这样做的时候，你有什么做吗？你就是 make you tense。对啊，你就赶快走了。你不是要保护你的商船，你不是你的超大型游轮，你不是很需要油吗？你不是需要石油，对，需要委内瑞拉吗？结果你怎么到头直接跑嘞？那个是委内瑞拉欠我的钱啊！我这样说，我去跟他讨债，结果没想到，看到我这个川普站在外面，赶快就回转就走了，苗头不对，各位撤，就浪干。我们先给大家看，这是伊朗的这个国家的整个图哈，伊朗的国境在这边哈，我们看它的国家这边哈，对，大家可以看到红色的点就是目前为止都已经爆发出冲突的，那点越大，表示冲突的人越多。你看到整个伊朗境内已经完全你找不到这个地方，因为它是高原跟这个高山，所以没有人。好，那个大部分的这个沙漠没有人，你看几乎整个伊朗境内全部都是在红点，好，包括说马斯哈德就我们讲过了嘛。推倒这个哈米尼，他的家乡就在这个地方。然后德黑兰，你看德黑兰现在红成一片啊，红到变黑了。然后还有伊斯法罕，目前为止也是非常严重嘛。所以你看，整个伊朗境内都是这样。那你说呢？现在伊斯法罕，我们给大家看一下，这就是伊斯法罕。伊斯法罕的文明古城啊，现在整个城内啊，全部都是火啊。对，大家民众不开心啊，上去就可以焚烧任何东西啊。好，那他们除了烧东西之外，他们现在也锁定一些人呢。锁定一些房子，他们不是乱烧哦，照他们烧什么？
伊斯兰革命卫队。对，这伊斯兰革命卫队，我讲啊，这个张兆，这个不就我们之前讲，他标示完之后是早上弄我们晚上会登门造访，登门造访他们真的干下去了，或者是把你的房子烧了。哎，张兆，你这个杀害我们的这个你的革命卫队，我们把你宰了，就这样，就类似这样的话，他们开始烧。对，烧之后，你看很多城市都是这样啊。反哈米尼的群众用什么？他们用大锤，还有火焰呢。所以为什么？因为之前我们这个有一个雕像，他是之前的这个圣城旅这个苏雷曼尼。苏雷曼尼在伊朗多重要啊！对啊，是民族英雄啊。雕像直接给人家这样子烧的，烧了，然后拿大锤把它锤坏。你看，拿锤子把它锤坏。所以呢，事实上这就是一个所谓的哈米尼要倒台的前戏，就是这样。所以说，现在目前为止，军警跟革命卫队他们真的也都有可能会倒戈啊。现在不是传言说好像有数万名都已经倒戈，对。所以我就讲，这个可能接下来的话，这个倒戈潮会这个一波接一波。为什么？因为我就跟你讲，没有人想要这个接受美国的武力的重锤嘛。现在美国，我就说川普很故意，他现在就是不跟你说我哪一天要轰炸，但是我就给你看，什么都给你看。我们不是说吗？这个 B2 幽灵轰炸机现在已经来到了6架，来到了这个迪亚哥·加西亚，就在那个地方。他打一个新战，因为去年被轰得乱七八糟，就 B2 对啊进来那个画面，全世界看到傻眼。对啊，他去年就是伊朗还当然怕。对啊，去年就是 B2 轰炸机，还有这个 GBU 的57的专型巨弹，把这个伊斯法罕附近的核设施摧毁掉嘛。去年就是这样，现在又来一次啊！而且这次还有以色列配合，以色列目前说，我们也进入最高的这个所谓的紧逼状态，就是这样。好。那尤其是我跟他讲，那他们现在目前为止来说，五角大厦，我们之前不是说披萨指数吗？对，大家可以看到披萨指数是 Monday 礼拜一的时候，你可以看到突然之间就飙升，红色这个升都飙升，也就是说飙升起来的话，他们已经开始这边加班了。那加班来说，当然准备要轰了。那尤其是他们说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说五角大厦附近有一家同志的这个酒吧，就酒吧来说的话，他说最近突然去的人非常少。那非常少什么意思呢？他就说可能呢，离五角大厦当晚呢非常忙碌，所以就说现在五角大厦是进入了全程加班的这个状态。他们已经到了第3级，等于什么？我随时都要干了。对，这根本没有所谓的娱乐活动，没错，大家都是准备要行动。那你看五角大厦这样做之后，另外一个这个伊朗这个美国驻伊朗的虚拟大使馆，什么叫虚拟大使馆？因为没有大使馆在那边，他就发了一个赶快啊，你被酸了，这个美国公民应该立刻离开伊朗啊！所以你看还故意用这种心战跟你喊，你看这样好，那我跟他讲，现在到底川普是在想什么？我跟他这个《华尔街日报》报了非常有意思哦，他说呢，白宫权衡伊朗的核谈判提议了，川普则倾向于发动攻击。川普想打的，对，没错。现在传出来是这样 ，J.D. Vance 就是他的副总统呢，他说我们用外交手段，不要打哈。但是呢，川普说，我可能必须要在这个会面之前先采取行动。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世界铁律里面，对武力、对实力，还有力，还有权力，对，没错，3合1处理下去。所以你知道他现在已经准备了，他绝对，我看川普这个人就信这个权力实力，我就直接锤你，对，锤你之后你才会来谈判，什么先谈判，先锤再谈判，这是他的这个政策哈。那我跟你讲，那目前为止来说，到底有什么选项呢？这样我就讲，除了空中武力，就是说我们刚才讲到还有远程轰炸，空中武力就是包括说 B2 轰炸机都来了嘛，那远程飞弹就是包括发射战斧飞弹等等，都是可能的核心之外，他说还有什么？网络作战。还有这个心理作战，这样一个状况，所以瘫痪你的网络，然后让你的这个心理来崩溃，所以看起来非常多的这个状况。那尤其是这个讲得非常清楚，川普运用他招牌的不可预测性的策略，然后一方面继续跟这个对方接触，另外一方面维持随时开火的武力威慑，让德朗陷入极大的心理压迫。所以我觉得现在呢，大家就在考验的哈米尼会不会在最后一个时间点里面，他突然怎么样？突然说我不玩了，我就飞到莫斯科也不一定。所以说现在他对他极限施压，当然除了施压哈米尼之外，后面的中国也是他要另外一个施压的对象。宇轩，现在伊朗怎么办？找中国没有办法，找伊朗他也没有回，现在只能用极端手段过来做。今天全世界都在关注这件事情，伊朗竟然要在14号的时候要处决这些上街抗争的人，这件很可怕的事情。不要忘了，之前川普一开始他就已经讲，你敢动，我一定打你。他动啦，那为什么一定要动？你再不要动，你的政权真的会被这些人民给颠覆的。赵很难说，到底呢这一名26岁我们讲英俊的青年才俊呢，会是在当天14号我们讲按下他的死刑，还是呢哈米尼自己的死刑按钮？不好说。为什么？因为你仔细看看，伊朗现在呢打破砂锅，我们讲的不是问到底，杀到底，跟你干嘛？硬扛。
这个理由很简单嘛，反正我伸头一刀，缩头一刀，我干脆跟你美国对着干。除此之外，就是哈米尼赶快跑到莫斯科啊，所以他直接宣告，对于这个26岁抗争的年轻人，他直接传一个命令说他是带头的，而且呢，他是与神为敌者。对，我问你，那个神是谁？不就是哈米尼吗？你请问一下，他们有不尊重他们的真主吗？没有啊，他们要的是你哈米尼下台啊。所以哈米尼把自己跟神画上等号，意思说你现在呢要与我为敌，所以我将你宣判死刑。直接干嘛？要公开处刑，而且呢还斗大的把这个消息在国内四处放送。所以你知道吗？家属收到这个时候呢，整个我们讲崩溃。而且伊朗检察官这个都是未经审判，各位没有任何审判程序，没有任何法官，没有你想象到的依据，完全是官方说了算，他要怎么干怎么干。他说你只要放火啦、武装啦，就是比如说你冲突啊、暴力啊。全部都判处死刑。我其实讲白了，抗议即死刑。对，他的意思说，你们不准再给我这样的抗议了。你跟政府对着干就是死刑。对啊，你看啊，只要有参与相关的犯罪比如说穆哈雷贝，对不对？罪名叫做对国家发动战争。来，各位，第一批你知道多少人啊？100人。所以不单单只有他，对，他是带头那个，是100个人，可能在14号当街处死的。伊朗说他们带头。就是哈米尼说他们带头，但他们是不是真正带头不知道，因为到现在为止已经有1万多人被抓。他等于是先把第一批丢上来，让你看看，说是1万多人。但我跟各位讲你说这个处刑，不要讲说在法院里面啦，街头就当街处刑了啦。来，各位，你现在看到伊朗非常残酷的画面，比如说米德海岸为例，是他们的首都，对不对？还是你看短短6分钟之内，你知道有多少吗？262次，猜是什么？枪声，6分钟之内 ，bang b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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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ang， 送扫的。对，你看他就开始在城市里面，而且各位有手枪，你现在看的是小的，还有机枪，就是他比如说他架在车上，开始在那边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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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这叫做无差别扫射。只要你敢上街头，现在伊朗人都说你要上街头是要玩命的。就全部都把你扫射，然后他就说：“我把情况控制住啦。”我问你，你这种大规模血腥镇压，他根本就是杀人啊！怎么控制不住？甚至你看在外头，这都是革命卫队也就是伊朗最铁血的部队，一样躲在建筑物高处，开始干嘛？底下是抗议人群，他的狙击一个一个这样子把底下的人毙掉，这根本就狙击手嘛！甚至还有人干嘛？躲在树林里面。然后呢，对着远远的，就是因为隔着是树林，很多人呢根本就搞不清楚状况。等到你身边的亲朋好友、亲朋挚友一个一个倒下的时候，你才发现说，哇，原来是官方，根本就不知道，还用埋伏的，有丛林战，还要站制高点，还有大规模的杀伤扫射，甚至是呢，这个就直接对你游行抗议的队伍开始冰冰凉凉，用部队开始在开枪。我跟你讲，最扯的还没完，他们还用无人机还用无人机杀他们的人民，疯了！他用这种攻击型的，就是上面有带弹药的无人机，开始从天空哒哒哒。我问你，这不是准战争行为吗？所以伊朗的城市里面，每天晚上都是哒哒哒哒哒的声音。对啊，都在屠杀。他用战争的方式来对待抗议的游行群众。你看最后面尸袋一个一个，这是在医院外面的，你知道多少人吗？到目前为止，他们统计6000人。6000人不幸的人就这样上升了。最后你知道他文攻武吓，文攻是什么？我把人要死刑，我在街头执行死刑，直接把这个一个一个的，像你看这2个是年轻的少女，我跟你讲几岁好不好？一个16岁，一个18岁，然后伊朗叫他们在镜头前面干嘛？道歉。认错自白说，我错了，我对不起真主，我是个罪人，我罪该万死。然后要求他们，然后干嘛把这个东西散出去？那我请问一下赵和，他们被指控说他们是带头的，你觉得有可能一个16岁的少女，对18岁的少女带头抗争吗？这胡说八道嘛！那你看，像这个只是一个我们讲部落客也是少年的17、18岁而已他说我错了，我道歉，所以他要干嘛？他要利用这些恐怖的讯息，在国内散播恐慌式。你不要以为你是小孩子就没事。再来，对成人来说，我连小孩子都敢杀，都敢抓了，你成年人我怎么不敢？他要他们全部都闭嘴嘛？你看，他说把这个小孩说，你看我那时候跑去纵火，我是去破坏犯，我罪该万死。然后甚至这个他被一个铁锤整个这样抵住脖子，年轻人。然后赵，你知道他怎么吗？他吓到闪尿，你知道吗？他是把铁锤架在他的脖子上。对啊，你看这架子啊，你没有好好讲话，我一锤就下去了。而且我跟你讲，他旁边一定有躺尸体啦，一定是有他的伙伴已经倒下了嘛。他留剩下来一个活口叫他讲这种话，所以他吓到我们讲的整个已经不能自己。所以你知道，伊朗就是透过这种方法，也是我们讲的最血腥、最暴力的方法，想要让他们的人民闭嘴，
那我就请问，现在对他们来讲，就算这样血腥镇压下去，川普肯定会动手。可是如果不血腥镇压的话，人民会不会推翻政府？所谓的困兽之斗、游斗，就如同伊朗政府现在的状况。慧珍，我们刚刚讲，川普很明显世界铁律拿了出来，但世界铁律并不是他一个人说，他后面有一群恐怕比他还凶、还阴的团队在上面。你看到这一张图，当时这张图出来的时候，为什么是这个幕僚长？幕僚长那时候红了，他说什么？因为川普有一个酒鬼的性格。结果我们没想到是，原来这边的所有人都是我们刚刚口中说的世界铁律，这些硬汉，这些很鹰派人。我们一直以为 Rubio 非常凶了，在对委内瑞拉甚至对古巴上面已经非常凶了，但没想到这幕后还有比 Rubio 还要凶的人，就是他，对，米勒。我刚刚讲了，米勒他是川普的心腹，这个人真的是杀人不眨眼的。是，他是白宫的副幕僚长啊，他的直属长官就坐中间那个白发的女性，也就是苏西威尔斯。然后呢，他说什么？他说他这个场合啊，他就常在那边开会嘛。他说我非常喜欢坐在这样的场合跟这些人开会。对，他把它形容成是垃圾场的恶犬啊 ，junkyard dogs， 出来咬的，就是那种有没有内有凶的恶犬，然后请勿进入的那种恶犬。你怎么讲的？我们会觉得不好听，对不对？但是人家会发现说，确实米勒确实是这样子，非常强悍。对，你知道吗？我这样讲相关的资料看完之后，我真的头皮发麻。川普对他的信任度到什么样的地步？他是非常少数，从2016年就跟着川普去打选战。对，2017年川普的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的那一个就职的演说，他写的。所以他是他的文胆，你知道吗？他从那个文胆的角色，那因为他是从从念大学的时候在杜克大学，他就是专门在写专栏，所以而且他一路上是那种国会议员的幕僚，所以他非常懂得去写这一些相关的政策。对，然后他最厉害一件事情是，他可以把这个政策给入法。他现在在川普第2任任期就主导着所谓的移民政策。对，那本来人家觉得说，那你就管内政，负责这个移民啊，管那个ICE， 也就是这个海关相关的一个什么驱逐的这些移民的部门。对，后来发现不对呢，为什么不对？因为这一次逮捕马杜罗，也就是委内瑞拉总统的行为，他建议的，而且是他强力坚持一定要这样做。他操刀的，他在后面出谋划策的。是，就是他们有没有？不是说有个小房间，他们大家看那个当时的即时转播那个状况吗？他也在里面。但是他把整个光环跟舞台留给谁？留给国防部长跟另外那个上将。但是他自己事实上是非常非常亲近川普的权力核心。然后呢，他就为什么他在这个相关的政策里面他会去强调这个？因为他就会说，就是刚刚其实世聪哥有提到，他主要就讲一件事情。美国不是移民国家，对，美国是主权国家，而且美国要靠着实力、武力跟这相关的权力去主导全世界的一个秩序，而主导这个秩序的过程里面，美国不用为他的决定或他的政策或者是他的行动来道歉。哇塞！超级鹰派的，对，意思是什么？我就是把你的马杜罗给逮来。对，你们说他是委内瑞拉总统，在我眼里，在我们美国法律里面，他就是罪犯。对，而且我们不要为我们的行动道歉。哇，超级鹰派！所以然后Bloomberg 讲什么？他说卢比欧如果是川普的一个超我，对就是说我们要有道德啊，我们要有个理想。那这个 Stephen Miller 是什么？就是本我，就是我自己了，就是兽性，对，就是完全的闪现我自己想要怎么做。所以你知道吗？他在美国的，他现在几个在美国非常重要几个政策，我们刚刚提到了大规模的遣返啊 ，mass deportation。这大规模的遣返政策，你知道他在美国内部其实引起很多的争议，对，但是他主导，而且他讲了一句什么话？他说我们是绝对不妥协，而且他就叫 ICE 就涌起来，而且涌起来之外，他就叫他，你知道吗？他叫 ICE 这个部门就是遣返这个部门是还要扩编，不断扩编，就是要把这一些这个占我们美国便宜的他们认为是寄生虫这些人全部都给我踢出去。所以也难怪川普会说他是个效率极高的人，极高之外，你只要我传达下去，他一定使命必达的。是，所以甚至有人说他什么？说他是
地下总理呀，他才40岁哎，才40岁，40岁就干到美国的地下总理了。而且我跟你讲，我稍微看了一下资料，我跟你讲，他真正厉害的地方在哪里，你知道吗？大家会心里想说，那他应该是保守派家庭出来才会养出这样保守派小孩子，对不对？我跟你讲，不是哎，你知道吗？他是哪里人？他是加州人，而且呢，他这个 Santa Monica 就是一个非常拥抱移民的一个社区哎。那他为什么突然之间会完全立场转变？因为他后来在911之后啊，而且念高中之后，他发现一件事，他说他发现啊，整个美国的政府竟然变成了这些自由派的精英去主导所有的相关的言论，而且是垄断，不准有不同的声音。对，所以后来他整个人就觉得说不可以这样子，所以他开始就非常的。倾向所谓的保守派，所以呢，他也支持什么？他公开支持美国要是并吞格陵兰的，对，所以他现在所有支持的政策全部都是川普去执行，而且就是这个雷厉风行执行。然后呢，我刚刚不是提到吗？他就是因为是自由派的环境出身，所以他非常懂自由派，所以他几个政策是专门打蛇打他的七寸，打自由派。刚刚提到大规模遣返之外，我跟你讲，还有几个很重要。第一个，减少名校的补助，像之前跟哈佛大学开干这一些，然后再来还有一个什么，就是明尼苏达州不是有一个索马利，我们之前有提到索马利的那个社区，什么诈骗啊，什么福利诈骗这些几亿啊，也是他把它给逮出来的。所以米勒他其实已经深受川普的喜爱，对，他跟心腹一样。所以现在什么？他现在是副幕僚长，对不对？对。那现在被形容是什么？你看到这一段，他说米勒对总统影响极大，这样的影响让不少人对他心生畏惧。他等于是权力很大的。因为我们刚刚提到，他本来只是内政里面的那个移民政策，结果他现在变成外交，去打人家那个马杜罗把他抓来，而现在又要去并吞，所以你知道内政外交就变成一把照。就你看最重要一件事情，他后来。Miller 他自己在接受采访的时候，他说什么？自由世界的未来取决于美国是否能展现力量，并捍卫自身利益，且无需为此道歉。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浩和，关键时刻2.0，全新出击。